感谢树林零食店的龙马鹤来给我购买冰箱。那现在人潮很多，有没有？哦，那我们进来看看，购买2台全新的冰箱。那它为笃行路跟板宁路的交叉口。那我们来访问一下最近的活动有什么？我们想买30样呢，就会获得1张摸彩券，然后就是小礼品可以选1样。那为什么你跟我买冰箱呢？因为我们未来会推出夹娃娃机的在甲方可以到最台卖1支冰棒。再来最大好处就是现在新开幕，送东西还送摸彩券，大奖敬请期待，还在买，这些东西都是要送的啦，都是基本上都会先送，后面还会送一些不一样的大奖。